大家好，我是 CJ，欢迎你来到我的频道。今天下午呢，我的芝加哥的一个老乡给我发来了一个微信，他就告诉我说，在芝加哥那边有个著名的华裔房地产投资人士，在9月22号的时候，他在上自己买的 apartment 那边砍树，哎，从树上掉下来，不幸过世了，真的享年才58岁，非常年轻的这个年龄。同时呢，他在伊利诺州刚刚投资了40个 unit 的 apartment，哎呀，太遗憾了。他就是准备把整个 apartment 附近的树啊，整个 trimming 一下，整个打理一下，然后他在给这个砍树公司做示范的时候呢，他自己爬到树上面去了，不小心摔下来，哎呀，送到医院就没有办法治过来，过世了。非常年轻的，让我们非常心痛。真真实实，在美国，我们华人在做房地产投资这上面，像我们从白手起家，真的是非常非常不容易。所以在这里呢，也向这位老兄啊，道一声一路走好。针对于这位老兄从树上面摔下来然后过世的这个情景呢，我回想我在美国近20年的投资房地产的经历中间，我碰到了很多很多相似的这种情况，所以呢，我也同大家分享一下，有4点啊，真的就像我芝加哥的这一对老乡夫妻啊，不得了的，他们也是从2010年的时候就在芝加哥做福利品啊，收旧房子啊，法拍屋，然后来装修，然后卖掉。有的时候，他太太真的是从国内跟芝加哥两边跑，跑什么？他自己去买材料，然后过来呢，囤积起来就做大的装修。他都这样买的材料啊，然后装修以后更多降低了成本，能够收益更高。我就跟他一直讲，你不要什么东西都做，你做好你的福利品，标好你的房子，装修好卖好就可以了。这个。整个原材料这个部分你就不要沾，所以你看，这我这两位老乡也是做得非常非常辛苦，当然他们也是赚了很多钱。同时你看我在乔治亚，我在纽约，在德克萨斯州啊、达拉斯还是休斯顿呐、啊，包括北加州，还有拉斯维加斯，我也有很多的朋友专门是做福利品这一块的，大家很多人呐、啊、做得非常非常辛苦。我也是一样，每天都是在外面转来转去。当然了，就是看看外面的市场，看看外面有什么房子啊，客人有什么的心态呀、啊，这样的也是不错。但是你要想一想呢，我们在美国很多的本地的啊，房地产投资家、福利品的这些啊，白人也好，就是韩国人也好，他们非常非常 easy。他们很 relax，很轻松的在做很多的这个旧房翻新或者是法拍，当然他们也舍得花钱哦，对不对？就像我们在海边啊，一套房子，我们就说屋主要拿出来卖的时候，哎，我们可以卖到230万，那就麻烦你就是说把房子里面好好清洁一下。哎呦，老外他就不这样了，有很多的老外，他从银行买完以后，他花大价钱，整个房间里面呢、啊。包括外面呢、啊，全部进行投资是这样，所以就是说这上面呢，他做什么？他做好了这个市场，他控制了这个成本，对不对？买价的成本，那么在中间呢，预留去很大一块拿来装修，他自己 OK，直接交给一个包工头，这样他就很轻松的在做这个市场，在装修的时候，我的投资出来的时候，哎，我就跟很多的客人讲了。这个房子你要不要？以后就是这个样子，所以他们卖得很好，他们赚钱真的很轻松。所以，行话说赚钱不辛苦，辛苦不赚钱，真真实实就是说，让我在美国10几20年的投资房地产中间呢，确实是感觉到。今天上午我又跟我太太去看我们的装修的房子，我说师傅不行了，你这个2天是做不完哦，你至少还要2个星期的时间。慢慢做，你不急，不管市场怎么样，我可以等。你不要觉得好像现在市场有点变化，我要给老段省钱，不好好做。所以在这里呢，我也想同大家分享一下，华人在这边主要小心哪4点？我们谈到哪里是哪里，就是经过这一个教训吧，好不好？第一个，
大家都是呢自力更生艰苦奋斗。我觉得在美国很多很多的家庭啊，特别像我们就是在后院里面种满了果树菜园子，对不对？葱啊，大蒜啊，栗鼠啊，对，包括就是说这些火龙果龙眼啊都种起来，蔬菜也不用买，水果也不用买，自己的家里的院子打造成什么呢？一个果园，一个菜园子。当然这样呢我们算是小打小闹，没有什么危险，就是打个瓜棚啊，群名一下树的话，就是到 Home Depot 买了个长的那个刀，对不对？一割一割，就不要爬到树上面去，这样就减少一个危险，这样还是不错的。我也就是说看到很多的朋友在菜园子里面的工程呢，让我也是羡慕不已，对不对？这个呢我也是就是说羡慕大家，也想大家都这样做，对于我们自己有利嘛。什么菜啊水果啊都是有机的，没有任何的化学添加物质，对吧？这是一个我是比较喜欢。第二个 OK， 很多的朋友买了房子或者买了投资房以后呢，自己来管理，对不对？那么房子租客说，哎，我马桶抖了，树很高，你们要来捡了，围墙烂了，对不对？然后就热水炉坏了要换新的，哎呀天哪。有很多的朋友就自己跟老婆两个人就去通马桶啦，换马桶啊，或者是洗碗盆堵塞啦，自己去弄来弄去弄来弄去，或者是很晚的时候周克说，我家里的热水炉不行了，你两个人又跑过去自己来把热水炉打热。你看深更半夜的，有时候老夫老妻还跑过去。我刚讲的老夫老妻的意思就是说，我有一个朋友啊，他真的就是在我们阿罕布拉这边过，自己有差不多12个 union 的 apartment 啊，都快70岁的老人家还是自己在打理。我真的有时候看着我说，你为什么不找一个管理公司啊，反正每年你要抵税啊，对吧？你这个就是说自己拿了可以拿一份工资，但是你这增加了第一个经验不足，第二个自己如果说哪个地方操作不当摔倒了你怎么办，是吧？就是你经验不足，你没做好，第二天邀请专业的人士来做你怎么办呢？还是要付这部分钱，没必要，是吧？还有就是说管理这个房子啊，针对于租客这一块啊，我现在跟大家讲一下，很多的朋友租客也不交租金，也不他没有去问专业的管理团队或者是专业的赶房客的律师的一些，就是请他们来帮忙赶，他们就是说道听途说，或者是打电话给一些以微信的公司问一些，就是说一二三点，但是四五六点不知道，然后自己去赶房客，对吧？这也增加很多很多不利的因素，非常非常小心。就像我一开始我自己在做房产投资的时候，也有租客没有交租金，对不对？那租客说，哎，我不搬，然后我就给你钱，你搬可不可以？他可以，哎，他又说今天晚上11点钟过来拿钥匙，我一过去，他跟几个朋友在喝啤酒。第二天他说第二天晚上12点钟过来了，第二天晚上过去，哎，还是在喝啤酒，根本不会给你。你要知道这增加了你的安全性。有时我的太太很不放心，她还跟我一起去，我的天哪！如果说他们很烦躁的话，或者是跟我们吵起来了，或者有什么更加恶劣的情况发生的话，哦，我跟我太太会吃会很大的，那么两个小孩子怎么办，对不对？所以你看那次我赶了房客以后啊，然后我就跟我儿子说，你看我爸爸把这个租客啊，他不房租，我把他赶走了，然后我自己这边省了3到5千块钱的律师费啊。我说儿子，你觉得爸爸可以吗？我说如果说是你怎么办？我儿子直接跟我说，那个时候才7、8岁，他说爸爸，我直接请一个专业人士，请律师来做。哇，这句话让我深深的印在我的脑海里面。对，所以我要为家庭负责，对不对？什么事情要专业的人去做。我这不是给房屋管理公司、区管房客公司或者律师事务所来打广告，真的我们很多时候要请专业的人去做。你每年报税的时候，你的投资物就要交税，对不对？
所有东西你合理的避税以后，你这个税还在交的，你这个赶房客、空房率、里面的装修、里面有什么损害，你请了工人过去做专业的房屋管理的团队，每年的收费，你各种各样你都可以合理的去避税了，对不对？自己也图个安心，什么事情你都不管，然后呢，自己睡觉的时候有这个现金流回来，多好，是吧？所以就说这几点让我们要特别注意的。当然这个时候呢，我再引申一下啊，赶房客这边呢有很多的朋友啊，他们是非常非常老道的投资专家，在这边自己买房、自己投资房、自己请人装修、自己赶房客、自己跟租客 deal， 但是呢他是很懂这个房东跟房客，包括驱赶房客整个的流程跟法律文件的，不是说你突然进去你就能够学到这种的，大家一定要注意，听了这些朋友的建议以后呢，你还是要请一个专业的驱赶房屋的公司来帮你，或者是请一个专业的房屋管理团队来帮你管理房子，在你买到了房投资的时候，对不对？ OK， 第四点，也就是近半年来很多的朋友跟我说，哎 CT 啊，我要买地建房也好，做农家乐也好，我自己去管理，或者是种一个果园，然后让大家啊，很多等我果实熟了的时候大家都过来看。我说你买地可以啊，买到哪里去啊，对不对？ Riverside County 河滨县圣巴拉蒂诺 County 那么边远的地方，缺水啊，你没有水你要挖水井，有可能还去申请电，很多很多的手续，并且很多的客人呢，都是什么，都是65岁以上退休人士呢。我说大哥啊，你这个时候啊一定要学会退休后享受生活，不是去再创业，是吧？你还是想着到时候买了这块地，种了果园，做成农家乐，然后来赚钱，不应该啊，人生只有这么几十年。并且就是说，我说你为什么想到去买那么偏僻的地方，你们两个人英文又不好，然后就是说种植方面也是一般般，然后想跟小孩子呢周末让小孩子也过去看你，然后就是说在后面呢也可以过自己的退休后然后人生的下一辈子的生活。我说没必要，太远了，很多的规章制度啊，包括邻居啊，你都不熟悉，对不对？很多朋友说，哎，没关系啊，我买枪啊。我说你买枪有什么用啊？别人几个人的枪对着你了，你还去掏枪，你什么都不要了，你还开枪啊？不用想的。我就跟很多的朋友说，好好享受你的退休后的生活，去旅游，去你生你养你的地方多看看，全世界多看看，享受一下自己后半辈子的快乐，对不对？所以在这里也是非常让我一直想跟大家分享的很多很多点，要自己啊要学会投资，更要学会享受生活这一块。所以在这里今天晚上呢有一些触动啊，跟大家分享到这里。如果说朋友你针对于我们在管理房子啊、投资房子中间有什么你的很好的建议或者你的心得呢，请你在我视频下方的留言区留言，让我跟更多的看视频的朋友从你的留言区学到更多买房卖房投资房地产的很多的技巧啊，谢谢你啊。所以如果你是第一次看我的频道，也请你订阅我的频道，让我们一起来分享我们在美国买房卖房投资房地产中间很多很多技巧的分享，谢谢你，我们感恩。